Manitz，三条鱼，我看你能不能吃得完。Manitz，喝点水呀，脖子上面鱼先把它撑掉，撑下去，然后再吃。急啥呢？吃一辈子也不知道啥味道，还能吃吗？太牛了，这不服不服你啊，都没吃过水，我准备带你下河了，这样下去的话我撑不住了，三条，三条，好不好吃？吃底下吃三条，还能吃吗？还能不吃？吃不下了吧？吃不下留着明天吃。这几天都在下雨，我带你下河喽。哎哎哎，慢点，慢点吃。哎呦哎呦，跟个土匪似的，慢慢的，细嚼慢咽，懂吗？你不知道啥味道吗？好不？还有两天，你要吃的吗？吃的完，过两天带你去下河喽，去抓新鲜的给我吃。这辈子就